时尚经典人物篇之伊夫圣罗兰 YSL Yves Saint Laurent， 作者说书人东家斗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会经常听到一些经典人物的名字，有很多经典人物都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以独特的眼光改变传统观点，为他们的行业带来革命性的改变。就好像 YSL 伊夫圣罗兰那样，在60年代将典雅华丽的长裙摇身一变，变成女士们的西装西裤，做了一个非常冒险的决定。人生除了事业还有爱情，圣罗兰在两方面都经历了他的起跌。为了节省大家的时间，不如我们就一起来听下伊夫圣罗兰 YSL 成长的每一页吧。在1936年8月1日，阿尔及利亚有一个婴儿诞生。当时的阿尔及利亚是属于法国殖民地，这个婴儿就是伊夫圣罗兰。圣罗兰的家庭背景是相当富裕，祖先从事法律行业，父亲经营电影制作和保险事业，在当地拥有好几间电影连锁店，是一位相当成功的商人。所以圣罗兰在生活上不会缺乏任何经济支援，类似这种家庭长大的小朋友，他们通常都不知道什么叫做奢华。游轮旅游、豪华歌剧、丰富美食、华丽服饰、珠光宝气，他一出生已经陪伴着他们了。小时候的圣罗兰很瘦削，很文静，很内向，别人叫他去玩赛跑啦、打波啦，他会非常疲累。圣罗兰绝对不是运动型的人，同龄的朋友都觉得他缺乏趣味，不喜欢他，排斥他，捉弄他。不过对他来说，趣味只需要在他自己的房间对着一张白纸、一支笔，就可以画出他的彩虹世界。他妈妈对于他的内向一点都不意外，因为很多时候每当他们一家人看完歌剧之后，圣罗兰会回到家，将自己见到的华丽舞台、主角服装画出来，剪剪贴贴，制成一个缩小版，又会画很多服装，家人拿着幅图给裁缝师做件实物出来，大家穿着。自得其乐，亦带给家人喜悦。圣罗兰的少年时期，大部分的时间都是这样度过。所以在1953年，他妈妈就提议他将作品寄去时尚杂志《Vogue》，参加一个叫做国际羊毛事务局主办的新人时尚设计师比赛。虽然这个比赛叫做新人时尚设计师比赛，其实当中有很多富有经验的时装设计师参赛，但是圣罗兰竟然得到第三名。杂志社的编辑布鲁洛夫很欣赏圣罗兰，好想了解下他对于时装设计师的期望和抱负。当时圣罗兰的答案是没啊，不知啊，没想过。年仅17岁的圣罗兰只是想画他所想。不过被别人这样问就得到启发，他去了巴黎时装学校修读课程。这个地方很多外国人梦寐以求想来到这里，但是圣罗兰读了几个月就走了，对他来说实在太闷了。好快又过了一年，
同一个比赛又再举行，佢又再参加，佢又得到奖。呢次如佢所愿，得到第一名。当时竞争对手有卡尔·拉格菲 卡·拉格菲尔。